现代社会有网络是真方便，嘛有人讲家己无网络就无法度过生活。不过都市甲庄脚的数位资源是天差地，为着要推动偏乡的网络普及，数位发展部长唐凤今仔日表示，伫台湾宽频是人权，数位部未来会用政策来确保宽频人权伫台湾每一个角色拢会当实现。 进前疫情滚假的期间，学生囡仔有一段时间拢踮伫厝内底线顶上课。迄当时就发现讲，都市阁有庄脚的数位资源是有落差。伫马祖高中教册的老师嘛讲，有网络是真利便。过去学生若要交流，就爱坐飞轮机到台湾，毋过即马透过网络就通伫线顶完成，因为网络随速地交流的距离。网络的普及呢，可以让我们跨足世界各地，然后不会再受地理的限制的一些规范。 就是网络的教育，其实对于偏乡的学生的学习成果，的确是有非常大的帮助。为着推动偏乡地区网络普及，数位发展部表示，政府一直拢有甲电信业者做伙合作。数位发展部部长唐凤嘛表示，伫台湾宽频是人权，数位部未来会用政策来引导，互偏乡的民众有好的数位环境，来确保宽频人权伫台湾每一个所在拢通实现。在台湾，宽频是人权，我们在任何时候就是要透过网际网络来连接台湾的每一个角落。数位部嘛发布台湾偏乡数位建设的成果，表示目前行动宽频的网络人口涵盖率已经有95%以上，全台湾有700多个村里拢有网络。嘛承诺未来政府会继续参民间合作，透过公司部门做伙拍拼，继续改善偏远地区的网络基础建设，让全国的数位通信会使均衡发展。记者柯嘉轩、林玉凯台北采访报道。